一条应该是大板了吧？哇，小盾口给的，当当，看看这环境不赖吧？这是歙县龙湖啊，龙湖水库。咱今天又跑到这儿来了，找了个钓位，还是离原先那个地儿不算太远，就这儿了。杆子已经支好了。杆子咱今天用了一个巧渔夫的龙战尊 5.5H 4.5米，主线是 1.0 的，子线是4号风袖04的子线，漂的池前 1.9。哇，这大鱼翻了，我操，挑逗你了，准备开弄。别着急，光上这玩意儿了，瞧这个大青烧，不能放入户啊。就开始上白条了，这不是青烧，上俩白条了。这回是了吧？这回来口，口真轻啊！哦，我就没用蚯蚓。哎呦我操！直接掉湖里了，差点跑了。哇，上了一条，这鱼口特别轻啊，这一直哆嗦我。这条不小吧？哎呦呦呦！我操！我操！跑了！哇，好，这抓上来了。就是刚从那边换了个地儿啊，换到桥洞边上来了。刚开始在桥洞西面，钓这个桥洞那边口不好，在这是刚上一条。这条是个鲫鱼吧？哇，劲儿还挺大哇！先入放到湖里，容易跑啊！子线太细了啊！这条也可以啊，小3两多了。这一条应该是大板了吧？哇，小盾口给的，当当了。攥住它，不让它跑了，都是3、4两了啊！看看渔获，4条大板子，1、2、3、4，4条大板子。哎呀，收啊，还是在龙湖啊，到10点就没口了。